喂，我是吴继兴哈，现在是在台北市市政府劳工局就业服务处这边今天是现在是下午1:06，今天是8月13号礼拜五，2010年我们现在已经有看到非常多的这个帐篷已经搭起来了就等一下再过50分钟左右到厂商的人员都会来了它是一个小型就业博览会我们现在看得到这个主建筑物就是劳工教育馆，这边呢是劳工就业服务处这是台北市劳工局。我是吴继兴您好，今天我们主要就是在跟台油石油公司去跟他谈谈看说我们可不可以做那个。短期的劳工他这边有非常多的工作机会。我们看看这个福气食品有限公司他这个在台北市内湖区他就有操作工就10名他主要是在做餐盒、便当还有团体上为主嘛这个工作大概是算是。但可以，就是你没有特殊技术的劳工做这个工作的话年纪轻30-40岁三四十岁还可以做，身体好的话还可以做一做这边就是保诚保全股份有限公司，它有保全员还有清洁员他们这个就是要身体要好这样就是身体要好就能够坐着动就可以了。叫保全员就是两班制，他们是两班制嘛，2万多。清洁也是差不多，这边是金兆怀科技股份有限公司他电话开发员在10名，还有业务行销还有主管还可以挣了蛮多人的这边是合一生机股份有限公司这个是挣25名也不少人主要还是就是生机饮食有机膳食这是食品公司的这边是台雅石油股份有限公司它主要是储备干部5名，技术人员10名这个主要是这家油工台雅石油股份有限公司那他们都准备好了椅子桌子都准备好了其他的话还有台北市荣民服务处就业站非常好，俏佳人美颜馆还是政府劳工职业训练中心荣民服务处他们也有荣民服务处他们也有这方面工作它主要还有一个主要的帐篷是服务台，还有书写区还有先还有主要我们看是保全公司就好几间嘛原智股份有限公司国产实业有限公司这些东西我是吴继兴从这个台湾台北市劳工局发出来的报道这个非常大，非常好对，非常大。这边还有一个是台北市农民服务处这个是非常大的一个机构俏佳人美颜馆这边都是，还有是劳工局，还有职业训练中心，这边都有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举办地方是在。台北市仁德劳动文化园区劳工公园英文就是 Chander Chander Labour Cultural Park 我们今天看到是这样的我是吴继兴从台北市承德路劳工文化园区劳动文化园区劳工公园发出来的报道，谢谢。